Hello， 大家好，我是番茄。今天呢，我们就来讲讲埃及一些比较不一样的景点。你以为埃及只有千年神殿、沙漠，还有金字塔吗？不，从尼罗河到红海，有很多景点呢，刷新了番茄对享受人生的这样的一个定义哦。那我们就一起来看看是哪些景点吧。埃及的旅游行程呢，其实从上一集我们介绍完丹达拉神殿之后呢，上半场就算是已经结束了。那从最开始的伊西斯神殿，然后到孔孟波双神殿，还有最后到赫鲁斯神殿，这是3个神殿呢，是让番茄第一次感受到古埃及人的细节控，还有他们的壁画一定要满版雕刻的这种强迫症哦。再来就是我们贯穿整个埃及的行程的自恋型人格拉美西斯2世他所建造的阿布辛贝神殿，还有 Nefertari 的神殿。这2座神殿呢，是将整座山挖空，然后凿出来的2座神殿。目的呢，就是为了彰显拉美西斯的伟大，还有他是一个宠妻魔人，送给他最爱的老婆 Nefertiti 的一个神殿这样子。穿越令人屏息的拉美西斯2世的巨大神柱之后，我们一步一步的走进这个神殿，然后走到圣所的前面，看见拉美西斯跟他的另外3个众神小伙伴一起坐在圣所里的神龛上的时候，我当时真的忍不住就落下泪来哦，因为我当时被整个古埃及的神秘的黑科技给震撼了，被这个拉美西斯2世的这个伟大给震撼了。所以在这个阿布辛贝神殿里面呢，我就是情不自禁的落下感动的泪水。接着呢，我们就到地球上最强的风水宝地，也就是帝王谷哦。这里呢，埋藏了3000多年前古代法老对于死后世界的想象，也让我们现代人呢去幻想是不是真的有法老通过了这样的死后的审判，然后得到了永生，得到了复活的机会，到现在还活在这个世界上呢。接下来呢，我们还到了古埃及最伟大的女法老哈基苏女王所建造的女王神殿。那在这里呢，我们见证到了古埃及也是人类历史上也许是最早的一个性别平等、女权主义的一个象征。虽然呢，番茄在这里最强的记忆点就是差点被热到永生哦。接着再一路走到了象征神权与王权交接的路克索神殿，还有卡纳克神殿哦。这2个神殿中间呢，接着一条3公里长的斯芬克斯大道，有1300多座的这个羊头狮身的神像，整齐的排列在大道的2旁哦。然后进到神殿内部呢，被这些巨石神柱的生灵给包围。然后看到高耸入云的方尖碑，在方尖碑底下呢，似乎可以感受到这些跨越1000年的古埃及的这个能量汇聚到这个方尖碑上，再传递到我的身上哦。那在这一刻，我才意识到，原来那些 YouTuber 或者是那些考古学家口中所说的超越人类认知的古埃及的黑科技，其实是现代人类社会再也无法做到的逆天改命的团结还有凝聚力。他们因为这些团结，因为这样的凝聚力，才可以建造出这么伟大、这么宏伟的神殿，还有这么厉害的金字塔。最后我们在丹达拉神殿里面呢，看到了历经2000年依旧鲜艳的12星座的这个埃及蓝的壁画。然后呢，抬头看着天花板，你会觉得似乎这个蓝天呢，透过这个天花板直接映照在你的眼前哦。当然也亲眼看到了这个丹达拉神灯的这个浮雕，让番茄更加的确信，这个世界其实有太多事情是超越人类认知的。在3500年后的我们，也许有更先进的科技还有知识，但是不代表这些古代人就一定是无知的，是落后的。也许真正的巨人其实就是这些建造绝美神殿的古埃及人，而我们是站在他们的肩膀上，试图想用几个跟斗翻出他们所立下的这个超级文明的壁垒。在古埃及的每一分每一秒，每一个角落，每一个细节，都在刷新番茄我的所有的认知的极限。而这些冲击只是埃及形成的上半场所带给我的。
那埃及行程的下半场，我们要深入地球上最广阔的撒哈拉沙漠，然后穿越4500年前人类文明留下的最大的谜团金字塔。这些景点呢，带给我的冲击更是有过之而无不及哦。那虽然呢，埃及旅行其实是去年11月底的事情了，不过现在回想起来，我还是觉得此生我能够有机会去到埃及旅游，真的是非常非常幸运的一件事情哦。那在我们开始被这个撒哈拉沙漠还有金字塔给刷新认知之前呢，我们先来介绍一些比较不一样的埃及的在地风光，然后透过这些景点呢，我们来体验一下享受人生的真正意义。这次的介绍我们会介绍到4个景点，第一个是埃及的努比亚村跟白色风帆船的体验，然后呢，我们会重点介绍一下埃及尼罗河邮轮的部分。接着我们会到虎加达入住希尔顿酒店，那这个酒店呢是一个全包式的度假饭店，里面也是非常奢华的。最后我们会到穆罕默德阿里的清真寺去参观哦，这边我们就会再一次的体验到不同的宗教信仰所带来的不同的文化差异跟冲击。那我们就先从努比亚村还有风帆船开始吧。其实努比亚村跟白色风帆船的体验呢，是在我们参观完阿布辛贝神殿之后，拉车回到亚斯文，然后那时候已经大概是傍晚的时分了，那我们就搭乘这个风帆船，配合着夕阳，配合着微风，然后非常悠闲的漂浮在这个尼罗河上面，然后欣赏尼罗河两岸的风光哦。不得不说，这个亚斯文的这一段尼罗河呢，风景真的是非常的漂亮，然后两岸的景色也非常优美。再加上这个风帆船的航行呢，它是一个非常悠闲、非常缓慢的航行，真的让我感觉到有一种非常享受人生的一种很慢的步调，在享受人生的感觉哦。整个风帆船的行程呢，大约30分钟。那大家在船上呢，就会各种摆拍，然后船长也会唱一些歌谣，那就带领着我们一起哼着这个旋律这样子。然后接着会用埃及的尼罗河的河水泡一杯红茶给你喝。然后就闲聊一下为什么要来埃及旅游之类的一些故事哦。那当时大家应该都知道我为什么要来，就是我被我师父唐老师给洗脑了嘛，然后再加上我很早就被老高洗脑了，所以那个埃及呢，一看到我师父的直播，我就忍不住马上订了埃及的行程哦。这就是为什么我会来埃及旅游的原因哦。在我们风帆船航行的途中呢，会有一些小孩，他们就是划着独木舟，然后靠近我们的船只，然后试图兜售一些纪念品这样子。这些小孩其实在埃及我们看到蛮多这样的小朋友，就是他们可能没有去上学，然后就是在景点的周边呢卖一些$1的纪念品啊这样子。那身为一个搭旗津渡轮都会晕船的人类呢，我其实在埃及的行程里面看到蛮多需要搭船的一个行程，因为它是沿着尼罗河游玩嘛。首先有这个白色风帆船，又有尼罗河河轮哦。那我其实蛮害怕的，因为我真的很容易晕船。但其实呢，风帆船这个帆船没有想象中的晕，主要是它的航行过程非常缓慢，再加上尼罗河它是一个河水的流动的河水，平静的河水的状态，所以它并没有那么的颠簸。然后，而且我其实有吃晕船药的，所以有可能也是因为这个晕船药很强大的关系，所以我没有晕船。那这一段的尼罗河的风景呢，其实是非常优美的，可以说在台湾是看不到这样的河岸风光的。毕竟台湾的河流呢都是比较湍急，而且比较算是荒溪型的河流哦，没有像尼罗河有这么丰沛的水源。所以在台湾，你想要看到像尼罗河这种河岸风光哦，我觉得几乎是不太可能看到。搭完这个白色风帆船之后呢，接着我们就会到一个村落，就是我们说的努比亚村，去努比亚村里的一个村民家做客。那这个努比亚村呢，其实算是埃及的原住民吧。那它也是有很多这种缤纷的这个建筑，然后有一些编织啊、手工啊之类的，也有点像我们台湾的原住民的那种原住民村落，就是也是类似的这种风格。这样在努比亚村里面，这种让游客来体验的这样的一个这个村民的房子呢，通常这个房子里面呢都会养鳄鱼作为宠物哦，然后它的门口也有一个鳄鱼的标本这样子。那
我们这些游客呢去就是体验一下这个家里的这个氛围，然后还有看一下他们这种彩绘的装潢。那当然也可以玩这个活体生鲜的鳄鱼哦，可以抱着它拍照，然后可以吃着这个主人家做的这个烤饼，还有用尼罗河水泡的红茶，然后在里面闲聊这样子，算是一个就是体验他们的原住民生活的一种感觉。但这里番茄要强调一个部分，就是我真的是极度推荐这个努比亚村的这个烤面饼。它这个烤面饼呢，它有3种酱可以沾，一种是黑糖酱，然后还有底下这个是酸奶酱，就是酸乳酪酱，然后右上角这个是有一点像米蝶的那种粉，就是米蝶的那种粉，甜甜的、香香的那种粉。那我真的极度推荐大家吃这个烤饼沾黑糖酱，真的超级好吃。它这个烤饼有一点像我们在早餐店会吃到那种山东大饼的口感，它本身没有什么味道，就是饼的甜味。然后呢，这个黑糖酱应该是他们自己熬煮的，很香，然后不会死甜，所以你用这个饼去沾这个酱，然后真的超级好吃。而且我其实在台湾我是不怎么吃山东大饼的人，因为我就觉得那个东西没有味道，吃起来就是味如绝辣。但是沾上这个红糖之后，沾上这个黑糖酱之后，我真的觉得天哪，原来山东大饼真正的吃法是要沾黑糖酱啊！以前都不知道啊，以前都觉得它很难吃，其实沾了黑糖酱之后超级好吃的。但另外2种酱我就建议大家有体验过就好，尤其是这个酸乳酪酱，就是它这个酸奶酱，那个味道真的是强烈到我一度怀疑努比亚人的味觉是不是跟我们普通人不太一样哦。接下来呢，我们介绍一下爱德福的马车体验哦。我们要去往爱德福的这个赫鲁斯神殿的时候呢，我们会搭马车过去。然后呢，这里的马都超瘦的，一匹马就拉着一台车，然后看起来都很过劳。然后番茄觉得他载到我们一家人的时候，我真的是很抱歉，我真的很抱歉，我没有想要虐待你的意思，但是我真的很抱歉。然后在搭这个马车的过程中呢，前面的这个驾驶马车的这个小哥啊，突然就把缰绳交给我，然后就意思是说，你可以试着操控这个马车这样子。但我当时真的害怕极了。大家可以看到它这个马车其实就是在马路上跟真正的汽车在争道的感觉。而且假设我没有控制好的话，其实有可能是会撞到旁边的摊贩或是旁边的车子，所以我当时真的很害怕。而且幸好这个马它很听话，它没有暴冲，还是载着我跟我妈可能也暴冲不起来的感觉。但是呢，幸好就是安全的度过了我手上拿着缰绳的这一段时间哦。而且呢，他给你缰绳也不是真的单纯让你体验一下而已。但你下车之后，他就开始缠着我，想要拿小费哦，意思就是说，我给你体验了不一样的这个马车的体验啊，你应该给我一点小费。但我其实觉得爱德福马车呢，这个体验其实就属于一个就只是想赚你钱的一个活动哦，它没有一个必要性，然后呢蛮危险的，而且它没有什么安全防护，就是在这个汽车道上面跟汽车争道的行为，我觉得如果你是自由行，或是如果你的旅行社没有安排这样的体验的话，我觉得 OK 的，因为这个真的不需要体验。那接下来我们就重点讲讲尼罗河邮轮的部分哦。这次我们跟的这个百合旅行社，他所安排的这个旅游的路线呢，我觉得还蛮不错的，还算蛮顺畅的哦。我们是从尼罗河的上游，从亚斯文跟阿布辛贝开始，然后呢就沿着尼罗河顺流而下，一路向北到亚历山卓港，那中间还会插出去到黑白沙漠，还有金鱼谷，然后最后再回到开罗，然后就结束了我们这个埃及的行程哦。那尼罗河河轮的部分在哪里呢？就是从亚斯文开始，一直到路克索下船，总共4天3夜的行程。那在这个河轮呢，白天跟晚上呢各有不同的风景。你可以在甲板上吹吹风，或是你可以躺在躺椅上喝杯调酒，享受日光浴，然后制造一种身为富豪的享受人生的假象，这样子哦。尼罗河的河轮呢，分成3个等级。那第一种就是 Standard 的等级，标准级，也就是普通人的等级。第二种呢是 Luxury 豪华级，就是有钱人的等级，像番茄这种有钱人的等级。然后它还有第3级叫做 Gorgeous 极致奢华级，那大概就是沙特王储
之类的这种等级在搭的。然后我们这次搭的呢，其实就是 Luxury 的这个河轮。本来担心会晕船啊，不过事实证明呢，有钱人搭的船是不会晕船的。而且呢，如果你有在这个河轮的房间里放上床头小费的话，河轮的这个房务呢，他们每天都会帮你把毛巾折成不同的造型，而且真的很特别，就是它这个大象呢还有眼睛哦，非常细节控。尼罗河游轮的晚上会有一些主题活动，那像我们这次参加的话呢，是肚皮舞跟旋转舞，然后呢还会有这个河轮上的工作人员呢，他们会就是玩一些小游戏，然后让我们这些住户呢一起参与，这样是蛮欢乐的一个氛围哦。而且在这个游轮上，你会不小心就被迫打开1人模式，然后被打开1人模式之后呢，我突然发现，我好像还蛮有跳肚皮舞的天分的，是不是以后失业可以买张机票就去尼罗河轮上面去表演肚皮舞？在尼罗河河轮航行的过程中，我们就会经过著名的亚斯文水坝哦。这个水坝是在1970年建成的，是一项集灌溉、航运、发电、防洪、旅游的一些多效益的一个水坝哦。但是也就是这个水坝造成了很多神殿，像是这个伊西斯神殿、阿布辛贝神殿这些尼罗河上游的神殿都被水淹没了，然后需要去透过教科文组织什么的去救援这些神殿哦，就是因为这个水坝建成之后，它的这个河水开始上涨的关系。而且也根据这个徐半仙我从小看风水世家的这个经验来看啊，这个亚斯文水坝的兴建呢，当然是对于这个防洪啊、航运、发电有很多的帮助，但是呢，看起来它就是直接在埃及的龙脉上直接补了一刀哦，把龙尾巴给切断了。当然，这个是徐半仙不专业的风水看法啦。有没有风水专家？如果有懂风水的人，可以在影片下面留言哦，说说看这个尼罗河跟这个亚斯文水坝是不是有这个风水上的影响？如果是白天经过亚斯文水坝的话呢，就是这个亚斯文水坝底下呢，会有一些商人哦，他们会把这个他们要贩售的纪念品或是毛巾啊、丝巾丢上船，然后让你去挑选。然后你挑选完之后，你不想要你就把它丢回去，你想要的话，你就把钱装在一个袋子里面，再丢下去给那个商人这样子。那因为我们这次去到亚斯文水坝的时候已经是半夜了，所以就没有体验到这个购物的特别的购物行程哦。所以这又多一个理由，就是让我要再去一次埃及了。4天3夜的豪华游轮的行程呢，我们在路克索就下船了，接着呢，我们就会一路到胡加达。胡加达呢，就是位在红海的河畔哦，那它是一个风景非常优美的一个区域哦。那这里呢，也建满了很多的度假村。这次我们住的是希尔顿的胡加达全包式度假饭店。所谓的全包式度假饭店呢，其实就是除了要另外付钱的服务之外，其他都是不用钱的。这不是讲一句废话吗？是这样哦，就是你入住饭店的时候呢，他会给你一个缎带绑在你的手上，那这缎带有不同的颜色，就代表你有不同的等级，然后等级越高，你可以享受的这个免费的饭店服务就越多。所以在这个有钱人的世界里面，也还是存在着贫富差距的哦。那像我们这次去的话呢，我们是白色手环，也就是最基本款的，它就是包含的3餐，然后一些比较基本的饮料或是基本的啤酒类的这个饮料这样子。然后游泳池啊、沙滩啊、健身房这些都可以免费使用。那如果你是比较高级的手环，应该就会有不同的颜色哦。它可能就会有，比如说有 VIP 的包厢，然后有一些比较精致的、比较特色的餐点可以自己去点餐。然后另外就是它有可能有比较高级的红酒啊、白酒啊这些可以配餐这样子。那我这次去的时候，我在那个沙滩上看到一个戴黑色手环的女生，欧美的女生。这个黑色手环呢，我查过，它就是最高等级的，就是我在饭店里就看到她了，然后她旁边就有2个服务生，她走到哪有门，那个服务生就帮她开。好，然后在沙滩上又看到她一次，就是她有个阳伞，她在沙滩上应该是在晒太阳吧。然后旁边一样站着2个服务生，她想喝什么饮料跟服务生讲，服务生去帮她拿。然后或是她想要
需要毛巾，需要什么任何的服务，他跟旁边服务生讲，而且服务生有2个哦，因为比如说我叫一个去拿饮料，那我突然又想要再叫什么其他东西的时候，是不是要等那个回来？那他有2个服务生的话，他就可以同时有2个任务派给不同的人这样子。所以那个黑色手环真的是非常的厉害哦。有机会的话，我也想要体验一下黑色手环到底可以厉害到什么程度。在虎加达这里呢，因为是在红海的海岸嘛，所以呢，我们有一个行程是玻璃底船的行程哦。这个玻璃底船呢，其实就是它的船舱底部是玻璃做成的，所以你可以进到船舱底部，然后透过这个玻璃看到海底的世界。它里面有一些很漂亮的小鱼啊，有珊瑚啊，然后这个船上的工作人员呢，他们也会潜水下去哦，然后丢一些食物什么的去喂食小鱼，然后吸引小鱼过来让我们欣赏这样子。那这个行程还有另外一个活动，就是我们可以下去浮潜。我们在这个摩西分红海的这个红海本海下去浮潜哦，是一个非常特别的体验。然后这个浮潜呢，它也非常友善哦，就是它会有一个船上的工作人员呢，一起下去，然后那个工作人员会拉着一个救生圈。我们就可能3-5个人就一起拉着这个救生圈，然后他会带着我们漂浮在这个红海之上，然后你就可以潜下去看一下底下的小鱼啊，然后这个河底下海底下的样子，然后顺便也可以喝几口红海能量水，就是体验一下当初摩西分红海的这个红海到底是什么味道这样子。所以它算是蛮友善的一个活动啦，基本上就是漂浮在那里而已。那金字塔跟撒哈拉沙漠的部分呢，我们先卖个关子哦，之后我们会再出影片跟大家介绍。那这次呢，我们就先跳到最后一个行程哦，也是我们最后一天回到开罗之后呢，去参观了这个萨拉丁城堡，还有这个穆罕默德的阿里清真寺哦。萨拉丁城堡呢，它是建于12世纪，也就是它算是一个现代建筑。在埃及，你只要不是西元前建的，都叫现代建筑哦。那它的建造目的呢，其实就是为了抵抗十字军东征哦。城堡中的这个穆罕默德阿里清真寺呢，也是我们这次参观的重点哦。进到清真寺里面呢，其实是有严格的服装要求的，尤其是对女生，你必须要穿长袖长裤，不能露出你的肉体的部分。然后呢，不分男女，其实进到清真寺它都是要脱鞋的。所以呢，番茄就用这种刺客教条的装扮在参观这个清真寺。清真寺的外墙是用雪花石膏覆盖的，然后里面呢有非常华丽的吊灯跟彩绘玻璃。那穆罕默德阿里这个本人，他的坟墓呢也在这个清真寺里面哦。这里就稍微介绍一下穆罕默德阿里，他是鄂图曼土耳其帝国在统治埃及的时候，在这里的算是一个总督。那也是当时的政治的最高的官员这样子，然后他也是帮助埃及现代化还有促成埃及独立的一个统治者。在清真寺的中庭有一个很漂亮的洗礼亭哦，这有一点像是日本神社外面都会有一个洗手的台子，你要洗手完然后清洁之后才可以进到神社里面嘛。这个洗礼亭呢，清真寺的这个洗礼亭跟神社的这个外面的这个洗手台是一样的意思哦。你要在洗礼亭先清洗过，可能洗手啊、洗脚啊，清洗过之后，甚至你要漱口，然后做完之后，你才可以进到清真寺里面去做礼拜这样子。最后补充一下，我们这次去埃及的这个纪念品的一个战绩，因为这个行程呢，它其实没有太多的购物行程。唯一一个购物行程是去这个香精油工厂去买这个香精，那就没有其他的指定购物行程了，剩下就是你自己到纪念品店去购买这样子。所以大部分的纪念品呢，我建议大家都到哈利利市集去买，因为呢，在埃及买纪念品啊，对于一个很容易被当成盘子的人来说，真的非常不友善。基本上你在埃及买东西呢，你就是要很有魄力，然后狠够凶，然后努力的去杀价，你才可以买到便宜的好货哦。像番茄这次最盘的一个战利品呢，其实是在尼罗河河轮上看到的这个杯子哦。这杯子其实真的很精美，我在尼罗河游轮上看到的时候呢，就觉得哇，这个杯子很漂亮，就想买。但是呢，在那上面呢，他就不太给杀价，我杀了老半天没杀到多少钱，但稍微有便宜一点点啦，后来就买了这3个杯子。可是呢，
当我到了哈利利市集之后，我发现你可以在哈利利市集里面用1/10的价格买到这个杯子，还不是买一个哦，1/10的价钱买3个杯子。而且这个杯子呢，你在哈利利市集买这个小的杯子啊，那是牛奶杯吧？它其实底下会有附盘子的，就是你在哈利利市集买是一个杯子，有搭一个盘子给你。我在和伦上面买到的这个杯子呢，它就只有杯子而已，那个盘子就是番茄我本人，真的非常盘子啊！在哈利利市集都可以买到便宜的好货，不要跟番茄一样当盘子啊！不过在埃及旅游呢，真的会养成一个很偏差的价值观哦，就是有钱就是老大的感觉，因为几乎你在埃及，他们就是一个以小费为主的一个经济体系哦，所以没有什么事情是$1解决不了的，如果有就$10。不管你是要在那里拍照啊，或是你是希望这个饭店的员工帮你寄明信片啊什么的，你只要给他小费，基本上都是可以做得到的。OK， 那下一集呢，就是我们开始要介绍古埃及金字塔的部分啦。我们即将深入4500年前古埃及神秘的金字塔内部，去探索人类历史上最大的未解之谜哦。那就下一集再见啦，拜拜。